明天下班了，我要去吃一顿很下饭的重庆菜馆。哇，这个茄子真的好好吃！点好想吃的几道菜后，我第一时间就要跟服务员讲：“小姐，我点的那一盆米饭，先帮我们上上来。”米饭上桌后，记住不要盛太满，一定要给菜留一些空间。哦，可以放我这边就行，谢谢。这第一碗饭必须要配鱼香肉丝和鱼香茄子。我勒个豆！要让肉丝跟茄子铺满整碗米饭，要确保菜里的汤汁能够渗透到米饭的深处。一上来就直接放大刀，不准虚的。然后再来一大口。它这个鱼香肉丝带点甜的那种，非常经典。再来一口还在低脂的茄子，感受一下什么叫做锅气。直接一口到位了。这只是开胃菜，紧接着把目光转向我期待很久的牵丝毛肚。哇，这个真绝了！直接来一筷子毛肚面，一定要裹满辣油，然后像面一样缩进喉咙里面。再来一口莴笋，一口毛肚，一口千张，感受辣油在嘴里爆裂的快感。还好吧。这个时候肯定有些辣了，必须来一盘怪味里脊救救火。我第一次吃这种怪味里脊，真的好吃。赶紧一筷子放进嘴中，让里脊肉的酸甜中和口腔内部的辛辣。甜咸的，刚好解辣。就着这口酸甜，再来一盘麻辣鸡翅。鸡翅啊，是这种干的。我要先咬一小口，把鸡翅一边的关节咬断，再把鸡翅含在嘴里，直接用力抽掉骨头。再来一口土豆，品尝一下干香浓郁的滋味。狼牙土豆很挂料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来上一杯店里自制的薄荷墨香奶绿。我直接暴风吸入，体验一下久旱逢甘霖的快乐。老板娘简直是天才，太冰爽。吃到这里，我只有最后一碗米饭的容量了。在这种小馆子，肥肠就是神，直接滑到米饭上面，让每一粒米都能充分的吸收肥肠独特的香味。肥肠，我对你真的已经是最高礼了。然后大吃几口。一口肥肠，一口米饭，感觉人生到达了巅峰。真的无需多言。最后的最后，再干掉刚才特意剩下的一点点薄荷奶绿。太舒服了。为了这一顿，我什么都愿意找，真的太期待了。睡觉。